哎呀，认识我吗？不认识哈。记不住了。你老上长平里头买一批地瓜，我之前要买点啥？都能。看见了都。老板肉蛋糕，老板肉蛋糕。还有挺溜的。不要酱。不要啊！有盘儿，两个牛的，等2分钟，等会儿那个啊，等2分钟行吧？2分钟，2分钟。可以高点儿你这有用啊？白蛋黄肉蛋肠。3个22的，10块是吧？哎，3个10块。